魔术 Channel， 久违的对决系列来了，欢迎我们的郭鬼鬼。Hello， 大家好，我是郭鬼鬼。好，妮妮学姐。大家好，我是林学姐。今天呢，对决系列是电动对决。当当当当，什么意思？要打电动？不是，今天没有要打电动。以前有在打电动吗？平常没有 Online 有 game 吧？有啊。就打电脑艾尔登法环。电脑的。直播。对。然后你。很好玩，森林之光是吗？所以今天都全部考艾尔登法环。可以不要吗？等一下呢，我会有15道题目，然后会有一些音效啊、音乐啊。音效太难了，太难了吧？片段的。你说，比如说它射击的声音，包含了复古的红白机游戏到现代的一些电脑游戏红白机，3A 大作，应该多少有玩过吧？没有，马里奥兄弟就是红白机的啊。我们玩的时候已经是电脑了是吗 ，PSP 了。屁！锱铢必较0.5很重要。平常很常在看长度。开始了，开始了，开始了，抢答就是这样子，怎样子？你要知道打到 Daniel 就可以答题。不是打桌子。那如果没有抢答的情况，这题目是我猜的。一开始第一题先来个简单的，好，好，我会看先猜马里奥兄弟。你要确定，等下我换个题目。还有我们就这样每一个都盲猜。没有，每一个都说太古达人。来喽，什么？哎，这很熟悉耶，这么久哎，这么久哎，这东西是一个待机画面，它是一个待机画面，你要等选的时候，有没有答案？不管就先太古达人了。不是，太古达人没有噔噔噔噔噔噔噔，这大家都马里奥3D 世界吗？不是，东森友会。不是。我我看一下，没有，我在想我有哪些游戏片。我跟你讲，你们都玩过，我知道我们都玩过啊。吧？没有？他就说不是了，好哟，我们都玩过哎。玩过哎，而且它是一个待机画面哎。健身环，恭喜你答对了。对不对？待机画面。我没有玩过健身环。那我居然没有，这边有一套卖你3600。你居然没有玩过健身没环？有。好，接下来我频道会做1集玩健身环。太好了，太好了。太好了。第二题，开始喽！什么？开始喽？这一句，开始喽？因为它在下面就会太明显。开始喽？开始喽！开始喽！中文的哇！你知道我玩游戏都不玩中文版本的吗再？一次哦，再一次哦。开始喽！谁啊？噔噔噔噔噔。那噔继续播下去，然后你们抢答哦，抢答哦。开始喽！他绝对会有抢答的画面。防锁。东风。我们两个烂成这样，我们要听到东风哎。可见我玩游戏都没有在听音乐哪是重点啊？好，第三题，不要这样，第三题来了哦。太难了吧？好，让你们分啊，我不想答，太难了吧。讲的好像自己抢的很快一样。对啊，我知道哦，你知道？给你答题的机会哦，很老的游戏哦，我看过我爷爷玩。听到这种音乐就知道点阵图游戏，它有后面，它后面有一个很经典的一句话，很老的游戏。然后结果跟我想的完全不一样。对啊，也有可能，也有可能。多鬼鬼已经出。什么啊？越南大作战。恭喜你答对！是不是有听到 Heavy Machine Gun？Heavy Happy Machine， Machine Gun， 现在还玩得到吗？玩得到，玩得到。玩得到。哦， Steam 上也买得到。重点是呢，它最近出了一个一卡通，合金弹头出造型一卡通啦。 Heavy machine gun. Heavy machine gun. 好嘞，开箱一下。一卡通哇塞耶！这个盒子上面有超多它那个里面角色的哦，一些那个像素像素的图案。哒哒，
看很可爱耶。坦克小戳戳。哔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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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角色就会坐在这里，然后你按那个砰砰砰砰砰砰，哎，这一台的话呢，欢迎影片底下留言。超想送那台就是。哎，它做的其实蛮精致的，就是对啊。细节都有把它做出来。哎，现在一卡通是不是其实什么台北捷运啊什么都可以用？对啊，哦，没有分哦。没有分了。现在台北街也可以用一卡通。如果是我的话，我应该会把这个拔掉，然后就放在我家展示柜上。一个小模型，这样哎，它有一个小巧思，它的盒子，你把它战车拿出来之后，你可以看到盒的。啊，里面盒子里面有那个你要救的那个没错，流浪汉。 Oh my god！我们要救的那个角色会给我们装备的。现在那个预购链接会放在下面，资讯栏跟留言都有。来一个最近的，好不好？这也是抢答题哦。最好啊，你每一题说是抢答题都没有。好，给你啦。老师，叮叮叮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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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叮叮叮是什么你？给我答啊！叮叮叮哎，最近的最近的，啊，召唤那个，因为他都不用啊。对啊，艾尔登法环啊，是不是？叫大哥的时候可以吗？恭喜答对，是不是？你都因为我都不不用，因为很过分哎，你都不叫大哥，很过分，怎么可以这样？叮叮叮耶！我完全不叫大哥的好吗？那是狂叫的那种所。以我一进去，我跟你讲，我让那快捷键熟练的很。你知道按歪按右我有一段时间没有玩，然后我又回去玩。我上一次打那个谁，我之前对仙血之王我打过10几次哎。好屌哦有我有看到那个直播啊。太屌了。这几年游戏来喽。东山会，你拍我你要打，他拍比较快，你打。他拍比较快，要给他打。我就想说，刚刚有人回答过森友会，可以。健身环3题3比2 3 3题，比2，还有10题。那3比2。还有10题。好的，来喽，这一题。魔术方块。你刚刚说魔术方块啊？来，你刚刚敲了，你要说什么呢？好像是 Game Boy 哦。等等等等，请说。雪球兄弟。甚至还把名字讲错，是雪人兄弟。雪人兄弟，好，不是，啊，不是，赛车。不是，不是啊，等等等等，应该是紧张的时候了。好像遇到了什么的感觉。对啊，感觉这是中段吗？会修啊，会修啊。你先敲了是吗？ Daniel 真的很老。你刚刚这样听得出来？我听不出来啊刚才有一些奇怪的我不知道，音响。小蜜蜂。换你答错，换你，该不会是超级玛丽吧？不是超级玛丽。一的我用手势来形容它的画面。好好好，那你要在镜头内有手势。可以啊。杀回了。你只是想要这样。真的是这样，真的是这样。哎，大家在底下留言，他表演的像吗？知道答案的话，你们觉得看他这个表演，你们抢得到答案吗？我到底看了什么？我不知道，答案是什么？答案是金版的神奇宝贝。没玩过谁啦。会知道是什么东西？神奇宝贝，我们玩它是 RPG 啊，所以刚刚它是有人在走路，然后遇到怪物，然后两个神奇宝贝要这样浮过来，然后准备战斗。我们玩的是阿尔宙斯。我没有玩神奇宝贝。好，这个没有人获胜，没有人获胜，一样3比2。请听音乐。我有玩过这游戏吗？很老的游戏吗？我有玩过这个游戏，有，很老的游戏吗？听起来这就很老啊。个算蛮老游戏，是手机游戏，噔噔噔，手机游戏我有玩过，没有玩过。红极一时。好，让我们听它的开头。有他吗？什么？你的大学时期是昭和时期吗？我惊讶哎，啊，这是什么啊？这个开头你们听不出来？听不出来啊，搞不好我真的没有玩啊好像根。本没玩过吧？我有听过这个开头大学的感觉。是多久一次？那我要模仿里面的好，游戏的画面。你模仿好，来用手。这样你知道
游戏，可是你看它。有，这个有。那鸟刚开始的时候，他们在那边，他们就会这样震动，然后你还没玩的时候，你就会拖它们，然后砰，然后那个猪头就会这样。太好笑了。蛮可爱的。啊？什么？刚刚是谁先打的？那你先。是跳火圈吗？哎，不是跳火圈，很像，很像，马很像。戏团哦。对啊，就不就。我们是同个游戏，对不对？有个走钢索，然后骑着脚踏车，然后遇到那个火车，跳过去。游玩的音效，我们听一下他游玩的音效。吃东西的。一个日本人的名字。不是。什么？有。怎么会有撞东西的画面？撞到东西，有那种东西飞走。不是，那个东西滚掉下去。我觉得应该有一击拍你，太智障了那脸。是什么炸弹超人之类的？不是。好，这猜不出来，这猜不出来。这是什么啊？雪球兄弟，雪球兄弟，这是雪球兄弟。对啊。那刚刚啵是踢雪球，他把敌人变雪球，对。这游戏很好玩耶，如果你们没有玩过的话，很好玩。我没玩过，去找来我玩的是我以为是那个敲冰砖，我知道你在讲，然后这样上去，然后敲冰砖是它的音要是口，听一下他的仙境传说。这是 B-box 吗？得分了！哇！电脑游戏耶，这么没有配乐的哦？就是该不会是咚咚咚三国吧？不是。不是，电脑小游戏，它有，哎它有那种口算是小游戏，可是可以连线。可以连线的小游戏很少哎。通常就是会一群朋友一起玩，一群小朋友骑打胶。恭喜答对了。什么东西？小朋友骑打胶。骑打胶是什么？就是他一群小朋友一起打架，一起打架，就是字面上的意思。骑打胶？哎，我们这根本就不是听音效哎。可以出个那个 NDS 以上的年代。然后报告老师，我脚麻掉。你脚麻掉了？我右脚站起来抖一抖啊！不行，抖不了。又痒又麻的没？我脚麻。哇，这是什么画面？就是要哪个要打下去，哪个要打下去？线上多人连线竞技游戏，竞技的游戏，18禁的游戏。来喽！竞技游戏哦。淡水阿给啦。不是。跑卡丁车啦。你确定吗？对啦。恭喜答对。他以前是真的叫淡水阿给，对不对？最近没有，另外一个我们同一间公司。淡水阿给是抱抱王啊，他们长得一模一样嘛，对不对？红白机游戏，超级玛丽。很可爱吧？有听过。好熟悉哦。形容呢？小精灵。不是。形容呢？这个游戏的形容只有红白机吗？它就是一个横向的冒险游戏。我知道，噔噔噔噔噔噔。哦，有听过。是不是一个阿贝？阿贝。什么？是不是一个穿着野人的阿贝？野人。对，他是一个真人。可是他的那个游戏的名称是一个日文名字。不是，有中文名字。阿贝。有中文名字。阿贝有出游戏。日文有一个日文名字，但通常会。因为我知道这个游戏是他们就是依照做游戏的人还是谁的那个长相去设计的。好强啊！我记得。我不知道他的游戏的名称。然后他吃香蕉啊。有吃香蕉。香蕉。很像游戏，然后是一个原始人造型，然后会往前。原始人没错，往前跑。然后会投骨头。来，你跑一次，然后投骨头。没有，他跑步就这样吗？这是什么话？他就一个姿势啊，然后跑。吃香蕉。是吗？结果完全不是。这个叫做冒险岛。哦，差一点呢。冒险岛。香蕉岛。对。从今天开始，它改名叫香蕉岛。好，来了，抢答题。最后
好事，你每次说是抢答题都没有准备好，准备好他。每次讲抢答题，我们就都没办法抢。什么？右手准备好，右手准备好。不刀就是那个，就打下去。先打来说，恭喜答对。6-3，对不对？哎，对，你们测试对了吧？先拍再说。先拍超级玛丽，好，来喽。蹦，居然没有人抢答。是不是？因为也只能是了吧？是 Call of Duty。不是不是，很多代是不是？恶灵古堡。不是，再一次，它有一个英文那个很重要，这是每一个都会听到的。那你的？好 CS。我帮他拍了。你帮他掰了，因为他先讲出来。那我帮这样怎么算？6-4。好，6-4，来喽。小时候单机游戏。噔噔噔噔噔啊，不是这样哦。请答。噔噔噔噔噔噔。重点我好像完全没有听到哎。音乐教室是吧？飞歌的节目不是。好，那我们继续听下去。好来继续听下去就会有一些关键的音效出现。没关系啊，我们的支持这么鲁钝。皮卡丘沙滩排球，恭喜你答对。皮卡丘什么东西？沙滩排球。小时候电脑课会玩的。这也是跟反骨一起玩的吗？球他没有玩。没有玩。 7-4。好了，我接下来我都不打了。现在剩最后一题，完蛋了。红白机游戏。你看是迫害，红白机游戏。除了马里奥以外，可以出 NDS 以上的。来了。来了。等一下是什么？哎，我说我小时候热爱这个游戏《影子传说影子传什么说。游戏？》，很好玩哎，很好玩哎。那你的公主被劫走了，然后武士要去救她，忍者要救她。好好玩哦，好难哦。啊，他把它踩过去哦。他就要一直过去。没有，你要把它射死，因为你只要碰到它你就死了。哦，这今天比分来到了8-4。太难了， 8-4。太难了，没想到。会不会其实黑羽来的话其实蛮强的？有可能哦。黑羽可能应该也很强，哎，可是黑羽年纪不是很小，他今年16嘛。成年了吗？真小。他是怎样？小学的时候当 YouTuber。我们的输家呢要来挑战我们的单脚跳绳。好，就是这个东西，好活泼哦。把脚呢这样子穿进去。哎， OK， 然后呢，先给它一个动力，这样转过去，把它这样踢过去之后呢，它就会这样转嘛。然后你另外一只脚就要闪它，所以你就会单脚跳绳了。你知道？哎，我好像反方向比较，那你脚也是左撇啊，我是反方向比较，对，这样。单脚跳绳，哎，谢谢你的表演。好厉害哦 Bravo，换我了，去吧。这样子。你看你哪边比较顺，对。有左脚还是要动？对，还有。好的，这就是今天的电动对决啦！喜欢我的影片的话，按赞、订阅、分享。你觉得今天哪个题目比较难或者比较简单呢？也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们。啊，太难了吗？太难，没有慧根。好的，然后还有我们的这个造型一卡通，好，现在现正预购中，已经快卖完了，大家赶快资讯栏有链接，赶快去订购起来。好的，然后按赞订阅我们的倪学姐。你是耶，乖乖乖。OK， 那我们魔术 Channel 下次见喽，拜拜。经典还原像素风格，全 3D 列印技术打造，让当年陪我们征战沙漠遗迹、勇闯外星基地的坦克车继续陪伴你。